大家好，如果你不知道我为什么头发是这个颜色呢？你可以看一下下面描述栏里面的视频啊，就是为什么我把它染成粉红色。我们今天讲这个，就我觉得特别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今天早上呢，新华社发文说，两办发文坚决反对和抵制西方宪政、三权鼎立等错误观点啊，基本上就是那个中共中央办公厅和国务院办公厅呢发了一个关于加强新时代法学教育和法学理论研究的意见，发给就是法学院的啊，里面就提到这样一条，要反对这个和抵制西方的宪政、三权鼎立，还有一个叫做司法独立，是吧？这个东西呢并不新鲜。2017年那个时候呢，最高法院的这个院长周强呢当时就说过要坚决抵制西方宪政民主、三权分立跟司法独立，是吧？然后呢，到了2021年呢，当时的人大委员长栗战书呢也讲过，需要借鉴国外政治文明有益成果，但绝不能放弃中国政治制度的根本，坚决反对、抵制和防止西方所谓宪政、多党竞选、三权鼎立什么什么的影响。这些词呢都说过，但是今天的不一样。注意，刚才周强说的是我们要反对西方宪政民主，所以他把宪政跟民主放在了一起。而栗战书讲的呢，我们要反对所谓的，我们经常看到他说所谓的西方所谓的宪政。所以呢，不管怎么样，这些都是在给宪政呢扣上一个西方的或者怎么样子的帽子啊。而这里呢，虽然也说了抵制西方，但是呢，他把宪政单独放在那儿了。西方双引号宪政、三权鼎立跟这个司法独立，这三者并列了，就是宪政、三权鼎立跟司法独立都属于错误观点。我们知道三权鼎立或者说我们老百姓都讲三权分立嘛，但是呢，其实在中共的这个话语体系，就党内呢，一般一直讲的是三权鼎立，可能是这些党内老人呢比较习惯这么讲。1989年那个时候呢，6·4刚发生以后呢，邓小平在对这个戒严部队讲话的时候就提到这个观点，说西方的这个三权鼎立是不适合中国的。所以这个话呢，本身是对党内来说的，说白了就是了解党的这套话语体系的人说的。这个话并不是今天说出来的，在2个月以前，去年的12月份呢，在《求是》杂志上就已经发表了这个习近平法治思想开辟马克思主义法治理论中国化时代化的新境界里面就已经提到了说，要坚决摒弃西方宪政、三权鼎立、司法独立但是呢，这个《求是》我们知道都是对于党内部讲的，在新华社这么高调的，然后在两会即将召开以前，对于这个法学院的学生讲就是相当是明确了，而且呢，图穷匕现，之前还要加个所谓的，还要加一个民主2个字，这次不加了，宪政跟这个三权鼎立跟这个司法独立都属于要扫进历史垃圾堆的这个错误观点。宪政最早应该是1901年左右由梁启超当时在翻译的时候呢，把这个提出来了英文叫 constitutional government 他就翻译成所谓宪法政府嘛，或者宪法治理嘛他就翻译成宪政。但是更早的一点呢，其实到戊戌变法的时候，当时就提出来要立宪嘛。其实那个立宪的意思就是我们要有一个宪政，就是凡事不该是皇上最大。至少呢，要皇上跟这个宪法要一样大规矩必须要定个规矩，皇上也必须要遵守这个规矩。所以呢，可以到1898年的戊戌变法那个时候往回倒腾125年是吧？可以说125年，在今天这个文章一刀全部砍断了。甚至你可以认为呢，我今天发了个推嘛，我说是不是一下子把从戊戌到辛亥到5·4以后的这个所有的历史包袱全都扔掉了？中国说白了近代的不管是什么革命还是什么各种各样的文化启蒙一切的一切都是围绕着宪政2个词，就是说大家要有规矩，所有人都要守这个规矩的。那尽管呢，在这个中共建政以后呢，他之前他毛泽东那个时候还写什么新民主主义宪政是吧？就是我们的宪政跟这个资本主义宪政不一样但是他依然是要打着宪政这个牌坊的。虽然呢，老毛在1954年那个时候当时好像，但是这个没有文献的具体的留下来，可能在中共的内部档案里面可能会有1954年的时候，老毛曾经讲了什么宪法呀？国民党有宪法，最后不是跑到去台湾了吗？我们不要什么宪法是吧？这个虽然无据可考，但是1957年呢，老毛这个的的确确在给周恩来、好像彭真等等几个人发的这个直接下的命令里面就讲了，我们现在要增加在中学增加政治课，要彻底裁掉宪法课程。在1950几年那个时候，一开始还是有宪法课程的，给大家普及什么叫宪政的。57年老毛一句话
全部裁掉了。那之后中国呢，所谓宪法或者宪政呢，这就名存实亡了，是吧？但是尽管如此，宪政这个牌坊是不能摘的。你就是看那个什么建党伟业啊，或者建国大业啊，那里面都会讲到啊，我们是为了抛头颅洒热血，就是为了建立一个那个有宪政的这样一个国家。我们以前讲嘛，政权的合法性里面包括道统跟法统，所以宪政这个东西呢，可以算是中共的可能一部分道统啊，加一部分法统，因为它是从民国啊，从那个民国手里继承的嘛。它甚至啊，我不知道现在算不算了，还一度奉孙中山为国父嘛。所以呢，民国这个法统呢，它是认的。那你认它个法统呢，你就要认它个宪政，对不对？那同时呢，有道统方面的，就是所谓的我是不管是革命啊、五四啊什么东西，都是为了建立这个宪政国家嘛。所以老毛他再怎么样，他也不把这个宪政给丢掉，不否定这个宪政也是有原因的。今天正式的把这个宪政跟三权鼎立啊竖在一起了，定在了历史的耻辱柱上。当然，这个历史耻辱柱是谁的就不一定了。那很多人就想，为什么他要这么做呢？是吧？其实完全没有必要这么做嘛。这个东西呢，最早呢就是追溯到习近平做那个关于依法治国这个讲话，2020年的10月份做了这样一个讲话，然后这里面就定下这个原则。他的原话呢是这么说的，说那个党的18届四中全会明确提出啊，依法治国首先要坚持依宪治国。你看，坚持依法执政呢，要坚持依宪执政，但是我们的这个依宪治国跟依宪执政呢，同西方所谓宪政有本质区别，不能把两者混为一谈，从这个时候开始的啊。然后我其实挺有意思啊，这个是在2020年的11月16号、17号那个时候，然后到了之后几天呢，中国有个宪法日嘛，是吧？央视新闻当时就发了这个微博啊，然后罗翔也转了这个微博。罗翔他的这个 B 站里面，包括微博他现在已经找不到了，但是 B 站里面呢，唯一一条提到宪法的就是这一条，就是在做了这个全面依法治国、依宪治国这工作会议之后。所以我觉得罗翔老师这么聪明的人，肯定已经闻到了某种味道了所以就那个时候开始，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宪法不是你反正橡皮图章呀，你要怎么改怎么改呀。宪法规定你是唯一的执政党，是吧？你说什么都对，你想当多久当多久。那你干嘛还要直接攻击这个宪政呢？你大可以说我们就是宪政呀，宪法定的，我们每一条都照做呀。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大家这时候可以停下来思考3秒钟，是吧？为什么？我认为这是他从历史里面吸取的一个教训。大家想一想，苏联是怎么垮的？苏联它也有宪法，而且它是一个各个加盟共和国大家一起共同遵循的宪法。当然，其实苏联宪法呢也是一个橡皮图章，苏共领导人多次的违反宪法，是吧？那最终也没有人去追究，因为没有这个所谓就是违宪，有谁来解释？就是为什么不要司法独立嘛？如果有司法独立的话，司法来解释你是不是违宪的话，那就麻烦了，是吧？所以苏联也没办法解释，一直就这么着呢。但是他依然说我们是要供奉这个宪法的。结果到了1991年，是吧？我们知道那年发生了什么事情啊？苏联就这么哗啦啦就这么垮塌掉了。但是之前呢，有一个转折啊。首先呢，戈尔巴乔夫搞这个改革呢，在苏共里面有很多人是觉得这个样不行会把我们搞掉是吧？就发动了政变然后把这个戈尔巴乔夫给扣下来了，是吧？一切大权在握，军队什么政府全掌握在这个紧急状态委员会手里。但是这个时候出了一点问题。这个时候呢，叶利钦就出来了。叶利钦说了一句话，说你们这个国家紧急状态委员会，你们是反动的，是违宪的。之前其实也没有人把这个违宪当这回事但是到那个时候，当民心开始逐渐向叶利钦聚拢的时候，这句话违宪，因为你以前一直要挂这个牌坊嘛，这个牌坊就扣到你脑袋上。支持戈尔巴乔夫的跟这个支持紧急状态委员会的这个之间，在这个时候这个牌子拍下来，那他就失去了所有的一些合法性。这也是为什么后续的民众要不支持他们，然后军队也不支持他们，你违宪那后来呢，叶利钦呢宣布苏共在我们这儿的活动非法的，包括戈尔巴乔夫解散苏共也是这个。你作为一个国家的这个主要的政党，唯一的政党，是吧？结果你自己违宪了，你还有什么存在的必要呢？那苏联就这样哗啦啦的垮掉了。这一切都可以追溯到那句话，说你们这么瞎搞，这么硬来是违宪的。所以我相信
中共党史内部的人在研究啊，这个苏联是怎么倒的呀？我们要避免什么东西啊？除了说我们要防止出现戈尔巴乔夫啊，防止出现赫鲁晓夫啊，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宪政这个东西啊。虽然说它是橡皮图章，但是别人随时可以捡起来，随时可以扔向你，这个太危险了。所以呢，还是要把这个雷排掉。那排掉以后，你这宪法还有什么用呢？我告诉你们啊，还有什么用啊？宪法这个词啊，在中文里面最早是出自于春秋时代左丘明编撰的《国语·晋语》的第9篇，里面讲到赏善罚奸，国之宪法也啊。这里面的宪法其实说白就是什么呢？就是我的这个法律的这个原则啊，就是我要让好的人啊，就要多多的给他好处，是吧？那个坏人呢，我要打他屁股，就这个意思啊。所以就是个立法原则的意思，而不是说这个国君如果说做了好事也要赏他，什么国君做了坏事也要打屁股，不是这么回事，是吧？所以呢，中国原教旨主义的宪法其实就是统治者手里的大棒跟胡萝卜，所以他们其实呢是想恢复到那个的宪法的意思啊。国外这个什么宪政啊，那个都是西方的糟粕，是吧？我们不要去理他这一套啊。不信的话，我们可以后续看啊。我相信过不了多久，大家就开始宣布，就开始宣传了中国特色的宪法是怎么回事。我觉得吧，这个真是叹为观止，就是已经发展到21世纪了，是吧？竟然还有人在政治文明方面呢，往回走倒车。本来以为你就走倒车走到文革就不错了嘛，结果人一下子已经走到了光绪前面去了，是吧？然后老百姓呢，我觉得老百姓也不会有什么，甚至有很多人很拥护啊，是啊，西方的那个什么东西的，等着瞧吧，是吧？就像那个时候啊，刘少奇挥舞着宪法跟红卫兵说：“我是中国国家主席，你们要遵守宪法。”结果被人家一下抢过来扔在地上啊，然后踩了个稀烂啊。等到那一刻降临到很多人头上的时候呢，你才会意识到其实我这里呢最担心的是谁呢？罗翔老师你如果一直听罗翔的这个东西啊，你不用有很高的学历，你就能明白最基本的道理。很多人告诉我，中国的根本大法是宪法，这简直学傻了才会说是宪法。中国的根本大法、基本大法永远是什么法呢？领导的看法。什么叫有法必依？有法必依就是说，只要有法，皇帝老子也得听。这个就是宪政。你要明白这个道理以后呢，任何不依照这个原则的任何的法律，那都是虚的，那都是人治不过是在人治用这个条文呢，把这个人治显得更有条理一点。但是，一旦你陷入人治这个圈圈，你独裁者迟早要死的。青山不改，绿水长流。下一次我们再见。